男友在汤泉里抱起了浑身战栗的青梅，来不及生气，空中出现弹幕，最后一次，只要女主坚定，男主就再也不会试探了。青梅陪了男主假装共感这么久，钝感男主竟然还没看出来小青梅的心。男主和青梅要是真的共感就好了，简直不敢想，一份体力，双份飞起，傻子女主还真以为男主和小青梅有一样的感应呢。我愣住，共感吗？我当然会相信，因为不仅仅我和别人共感了，甚至莫名其妙的，耳边渐渐能听到他的喘息。想到他，我拉住男友，要不我们还是分手吧，就当我对不住你。陆木生愣住，下意识的抬头看向我，你说什么？汤池升腾热气，于兰已经把头埋进他的脖梗里，深深的喘息。阿生，我好难受啊！他搂紧他，干脆的甩开我的手，别在这种时候争风吃醋了。兰兰和我共感，你不是不知道，非要我看着他难受，我也跟着一起才行。他火急火燎的抱着于兰，冲进私密空间里，很快里面就传出于兰细密的嗓音，弹幕闪烁，女主伤心死了吧？西西哲，我知道，里面其实什么事情都没发生，男主就等着看女主的反应呢。楼上的我也知道，请为我们兰兰发声。每次演这种戏不知道有多羞耻，还不是为了男主。哎，刚刚女主说啥了？谁听见了？我说的是我要和陆木生分手，连这些弹幕都没有留意。我在汤泉边坐下，等着屋里的声音一点点停下来。